云游四海，旅途寻梦家，带你游遍山川湖海。大家好，我们是若夫妻房车记。我们现在所在的位置是哈密市的大海道，这边是新疆一个新开发的但是非常火的一个景区。因为我们参加了房车上的新疆，所以说有幸啊，就是免费能够合着车队一起来到这个大海道游玩。昨天我们刚过来的时候，这边的话是刮起了大的沙尘暴啊，那个满天的黄沙，整个能见度都可能也就50米或者是100米这个样子。但是后半段啊，就是我们到达4点多的时候，这边风沙就小了。但是呢风依然很大，昨天我去捡石头的时候感受到了7至8级的大风，吹得我人都受不了了。但是这边的景色我是真的非常非常喜欢啊，沙漠中的雅丹地貌特别特别的美。车友家的小柴犬开始过来串门来了，浪浪还是有领地意识的。来吧小浪浪，出来遛个浪。你又养了一个？养了一个老狗喽，你这个还是小狗，我这个都11岁了。不高兴了，走走，带他去溜溜去。今天这天气还是差点啊，差点意思，整个天灰蒙蒙的不透，透点就好了。但是住在这儿景色相当不错，早晨一起来就看到这样怪石嶙峋的景，非常舒服。后面这片戈壁啊，就是我们昨天捡石头的地方。昨天来就没有怎么拍，为啥？因为风太大了，7到8级的风，给我人都吹懵了，给浪浪都吹懵了。啊，今天又可以过来看看啊，看他们那个棚子啊，地上倒的那些棚子，估计是当时建这酒店的工棚，但是被直接大风给吹垮了。后边还有一堆车友呢，这就是抱团取暖，因为昨天风特别大，晚上的风也非常大，一直刮到早上。走吧浪浪，我们回去。我们现在要继续出发了，因为每个车友他的这个什么节奏不一样，就说今天我们是各自行动啊，各玩各的了。有的不想那么早走，有的呢不喜欢这个景，然后我们就大家就分开了。但是呢晚上的话要在那个饮水井那边集合。我们今天呢还要继续在大海道再待一晚啊。有的车友他就是今天玩完了之后就直接从北门就走了，那么有的车友呢就是晚上的这个篝火晚会参加完也就走了。我们呢决定还是继续在这边再待一晚，然后再看看美景，很喜欢里边的这种感觉。从这个酒店一出来没多久啊，就最后一节的这个柏油路了，然后前面就是纯砂石路，有22公里啊，要开老长时间了。反正现在里边导航也没有了，就只能是慢慢开了。
的山下边堆积厚厚的一层这个沙子，感觉就像那种鸣沙山一样。这边叫翼龙大峡谷，全长20公里，弯道55个，限速30公里每小时，请勿超速。这个想快也快不起来了，就是咱们这个车的话就只能是龟速行驶了，因为这个是搓衣板路，太快的话车受不了。这个大峡谷太美了，我们一家三口合个影，耶，好漂亮啊。把车停到了路边，然后我和肉佐准备下来拼字啊，这边看到有车友在这边拼了个字 nice one， 然后我们准备也拼一个。我来运石头，让肉佐拼。你说我们这么弄会不会把这个地方变成一个景点了？以后过来大海道的都会来这边拼自己想拼的东西啊，把这一片全部都弄成一个景点。这是我们驴友自发的，我们的字拼好了，看就是我拼了一个 Z， 桃心 Z，就是我们名字的首字母。我们要站到边上一点，把那个头啊这个不要挡着这个字。好，这是见证我们这个历史性的一刻。蹲下来。啥历史性？蹲下来，蹲，留个纪念。哇，拍到没有？不知道拍到没有，看不见，因为有太阳。对，有太阳，太刺眼。留个纪念，留个纪念，耶、yeah！再来留个纪念。一路走一路都有奇观啊，看这儿有口泉，看没，这边是一个小小的绿洲。哇，这水出的还挺猛的啊，只是需要净化而已，因为它这个是在一片河床下边都是沙子，真好，这种感觉。看风一吹，听到那个草的声音，漂亮，水还非常非常的舒服。我们现在道路两边的景色已经发生变化了，已经开始有绿植了，也证明这旁边都是水，那也就是说我们离水源地很近了啊，很快就能到达那一片绿洲。咱们现在可算是出了翼龙大峡谷了，但是翼龙大峡谷离水源地好像还是有点距离啊，现在又开了很长一段时间了，但是依然没有看到那片绿洲。前面的景色倒是相当的壮观了，这边过来基本上都在看山，还挺好看的。我们去年走的那个甘肃段啊，那边就是一马平川，全是平的，然后都是在山上开，那个景色也不一样，都好看，两边都好看。现在来到了岔路口啊，一边是火星基地，一边是水源地啊。我还是决定去火星基地那边看看，因为水源地是属于我们今天晚上集合的地方，迟早都要去嘛，我就先去这边，去火星基地那边看看，玩完了之后我们再倒回来，再走这个水源地这边。
刚才何叔叔在那边拼石头啊，拼字的时候，回去的路上捡到一颗红色的，感觉像玛瑙，不知道是玛瑙还是什么石头，非常漂亮，特别的透，特别透，这样子，然后就坚定了这边还是有石头的。昨天没有捡到好的，今天呢无意中捡到一颗，然后把车停到路边，这里边感觉应该能捡到一些石头，我们驻足捡石头玩一玩。当然光开车的话确实是没多大意思啊。好好啊，看着挺漂亮的。今天这种天气特别适合捡石头，风不大，然后呢太阳也不是特别的晒，非常舒服啊。这个黑戈壁上面应该能出现好石头。这边没啥收获，这个石头感觉还行吧，只能是还行，和这个比起来就还是有很大差别啊。好，咱们继续往火星基地出发，据说是地球上最像火星的地方，咱们去看看去。基地，这就是火星基地了啊！不是写的吗？火星基地，火星基地，然后搞了几个集装箱，好像就没有了。然后再往里走的话，应该就是要四驱车去的了，就是什么穿越火星啊，大海道科学考察。这边也没啥了。